國際上要緊繼續來看中東的局勢。美國總統川普宣布攻擊伊朗能源設施的計劃要延後10日，希望這談判會當順利來達成協議。另外，川普也公布伊朗開放10隻油船通過荷姆茲海峽的消息，講是要在談判當中來表示善意。代誌真順利，請互這句話傳出去。我宣布對伊朗能源廠摧毀的計劃延後10天，直至到4月7日拜一美東時間暗時8點。這是美國總統 Trump 在真實社群新的文章。無偌久之前，伊在內閣會議時，互記者問到相關的問題。I don't know yet. I don't know. Mr. Witkoff and JD and Jared will tell me whether or not they think it's going along, and if it's not going along, maybe not. And Trump 要威脅除去荷姆茲海峽重新開放，若無伊會對後禮拜一，也就是30開始攻擊伊朗的能源廠。伊也表示，甲時間延後是為着達成協議。在 Trump 宣布這項消息之前，美國股市大落，油價大起，華爾街擱再謠言伊朗的戰爭敢會當結束。標普500指數跌1.7%，創下1月以來過一日上大的幅度。目前要是連續第5禮拜跌價啊。在會談之前，川普捌講伊朗真希望會當達成協議。針對美方表示已經甲伊朗接觸，伊朗外交部否認，而且口說川普是因為驚互人報復才救去。國營媒體也強調無甲美國會談。另外，川普也講到伊朗當咧互10隻油船通過荷姆茲海峽，也就是伊進前所講的伊朗送來的甲油氣相關的大禮物。伊朗這個動作明顯是為着在談判當中展現誠意。公視新聞吳文玲編譯。